便轻易去接到球的一个机会。哇，好球掉给了艾德，谢亚轩助攻，做了一个远边的 flare 之后，中锋快速的下滑，获得这个空档的机会啊。魏家豪捡到篮板，再传出来，艾德中路单手的飞扣，又是谢亚轩的传球，杰卡给到谢亚轩，谢亚轩给到艾德，艾德的弧顶三分尝试，再来一个，又是谢亚轩跟艾德的连线。